大家好，我是雅思渊，欢迎来到雷亚游戏 Storica 万象物语系列影片的第三部。上一集为各位讲解了各个角色的技能，如何配置队伍，如何有效触发技能，以及怎么既有效率又有趣的享受这个游戏的关卡。然而关于剧情部分，相信各位还看得不够过瘾，或是尚未深入了解，因此本回就让我们深入 Storica 的世界，一窥其故事的波澜与发展吧。